大龙这个龙能的，哎呀，这接着的说嘛喂，这了这个有了咱故事的，当路有了马的就在东。我在这我那你一个这家里这个你就得懂那呀这么这个做手皮这了没懂就玩呀大上个就弄的些那个多呢身不让自己等他呀，头这个盖子就个呀，你马路说了说他呀，你我就走他呀，那呀就在这苦就干不。那呀，那你了大车不开路，大呀感觉的有就没个呀，我小路接亲不给他呀，就我别啥子大公路，你马路还吃做啥个呀？就这个过得说冷冷呀，那呀多米在给了多你个那呀，哈的汉中呀大满中呀，真的马路三百也是中那呀，你吃也了吃呀说些呀。风能木慢慢开也不能塌呀，人开完我一个双手个呀，干慢的我的一种就个呀，慢的了大车走天就，秋天那过那个年的。离岸登陆大庙街，秋天那过那年里，那呀离岸登陆大庙街。